大家好，我是田园，今天要做非常好吃的肉末炒酸豆角。所有的材料都是新鲜的，我不需要腌制酸豆角，这样来得更健康一些。自己呢剁一些肉碎，我这里用的是瘦肉，你可以买现成的猪肉碎。那如果说炒出来口感好一些的话，建议用肥瘦相间的。豆子呢，你可以买长的那种，那我今天选的是北美比较常见的这种四季豆，这种个子比较小圆圆的这种，它是多汁爽脆，去掉头尾，再切成细的颗粒。先烧开一锅水，往里面放些盐，放一些油，把切好的豆子呢烫一下，水烧开以后煮半分钟就可以。捞出来一边备用。炒锅烧热，放一些油，切好蒜末，用小火煸香，整个过程都不要用太大的火，这样可以少一些油烟。另外呢，菜炒出来也好看，不容易焦。放进肉末，同样用偏小的火来炒它，慢慢拨散，炒至发白。这样炒出来的肉末呢比较嫩，而且呢不容易结块。用盐调味，这里的盐的量要稍微足一些。放进煮过的豆角，炒匀。切一些新鲜的红辣椒，喜欢吃辣的可以多放一些。同样翻炒一下。下面是很重要的青柠檬，我这里用了1个青柠檬的汁，大约有2汤匙多一些。那这个就是代替酸豆角产生酸爽效果的食材了。稍微翻炒一下，让豆角吸收酸味儿。最后要起锅的时候呢，再加一些鱼露来提味，会非常的鲜。但如果你不习惯鱼露的味道的话呢，那只能放盐或者酱油，或者你放一些味精、鸡精来提鲜。酸豆角就炒好了。这个酸味呢，即使凉了，它的酸都非常的稳定，是很鲜爽的感觉，非常的好吃。那么你如果喜欢酸的味道，煮一些你可以多放柠檬汁，可以自己调整的。大家试一下吧，真的非常不错。今天这道菜呢，鲜辣酸爽，真的就这4个字，而且你吃的我都停不下来。炒酸豆角嘛，酸豆角肉末嘛，这个是不是特别的？好多人爱吃，但是有的朋友说我不吃腌制的食品，那好。我就想到了泰国菜，通常它的酸跟辣都是鲜酸鲜辣，对吧？用新鲜的辣椒跟新鲜的柠檬，那我就用这个办法来做我们中国的肉末炒豆角、酸豆角。也就是说，我不去腌那个酸豆角。如果是按泰国的这种风味的话，加了柠檬，加了蒜，一定还是要加鱼露的。鱼露加进去，那就整个就是提鲜了。鱼露也是天然酿造的嘛，是吧？所以把鱼露放进去，当然有很多人怕鱼露那个腥味就不吃，不吃的话呢，你就不加就好了，那也没办法，或者你加一点点酱油吧，就只能这样。但是我首选是要加鱼露。那么这个炒出来，这个既能吃到我们中国的这个肉末炒酸豆角的这个味道，又能感受到这个泰国菜的味道。那这里面呢，最关键的就是我们所有的都是新鲜食材，辣椒是新鲜的，柠檬是新鲜，我们没有腌制的食品，
好，所以我今天这道菜的亮点就在于我们全部用新鲜的食材，又能吃到这个就是酸豆角的味道，所以我推荐给大家。这个呢，你真的可以尝试一下，有时候特别开胃，有时候浇到那个饭里面搭配着吃，这是我的私房做法。如果大家呢愿意试一下，喜欢这道菜呢，记得点个赞啊！有问题呢，你可以给我留言，我会尽快回复。那我们就下次再见。